民国100年开始，新北市政府就要求有线电视业者配合清除废缆线，现在有了相当好的成效。为了再加强整体清整作业，新北市政府推出缆线标章，针对固网业者、警察局、民政局、交通局以及有线电视业者，设计出了5款代表全管业者的颜色划分。新北市政府近期要求有线电视业者协助清整主要道路废缆线作业，以达到相当卓越的绩效。目前已经完成全区110条主要道路，并且预计在6月底前再完成80条主干道的清理。而为了让清整作业更具完善，市府首创缆线标章制度，未来只要在示范路段出现无标章的缆线，将一律清除。那从业者的角度来看，它有标章，当然它在维护这一个管理上面一看就很清楚，它的自己的缆线它就可以去做维护。那尤其在安全上面，这一个如果旧的缆线或是废弃的缆线没有清除，万一它掉下来，对我们行的安全是有威胁。所以从效益上面，从管理维护，从安全上面，我们必须要来做这一个标章的这一个制度。而新闻局长林介佑表示，缆线标章共计分为5种颜色，代表着不同全管单位，希望能让天际线更为美观整齐。所以今年呢，我们在李副市长督导之下，我们推动这个缆线标章，又择定了69条道路作为示范道路，希望就这半年内把这69条道路把它清整完成，那贴上标章，并且没有贴标章的全部剪除。那在第一阶段执行完成之后，我们再看民众的反应，以及跟所有参与的业者还有我们的单位共同来讨论下一阶段还有没有需要如何的改进。透过缆线标章的辨别，除了可以一扫过去满天蜘蛛网的情况，标章上也会注明全管业者的相关联络方式，并且从5月份起将执行剪线稽核工作，一起为美丽的市容努力，还给民众更加的环境品质。中嘉新北新闻3重采访报道。